这个车副驾坐过几个女生啊？我这临走前怎么突然问这个呀、啊？回答不上来了。哎，那我反问你一句，你又坐过几个男人副驾呀、啊？啊，几个？哎，回答不上来了。你跟几个男人看过电影？跟几个男人吃过饭？跟几个男人拉过手？说呀，说呀。你又跟几个女生吃过饭、看过电影、拉过手啊？哎，我发现你最近很喜欢抬杠，是不是啊？啊，是不是很喜欢抬杠？你、啊、更喜欢抬。咱俩的合照我发给你了，你想我的时候就看看。我还以为让我发朋友圈呢，你。不用发。哎，我挺纳闷啊，一般女生都是喜欢让自己男朋友发个朋友圈公开一下，你怎么从来都没提过呀？我又不是小女孩了，你有你的工作和圈子，我没有必要用这种方式向别人证明什么呀，重要的人在身边就好了。哎，那你为什么没有要求我发朋友圈公开啊？你是女生嘛，你在你朋友圈发的话，那万一有一天咱俩不在一起了，我怕对你会有影响。我当然也希望你帮我发朋友圈，但不是合影，是喜帖。能不能不走了？陪你时间够久了，我已经一个月没回自己的城市了，我这都回去公司肯定一堆事儿呢，啊？好吧，那你路上小心点。好，放心啊。嗯。我跟你说啊，你一定要记住，你那些露肩膀、露腿的衣服别再穿了啊！你可能觉得我太过于约束你，但是我的爱就是这样的，是占有，是保护，知道吗？因为我太了解那些男的想干什么了。但是穿衣自由，没有哪个女孩不喜欢穿裙子呀。青春这么短，要是现在不穿，等老了可真没机会了。你觉得呢，吴昊？哎，我知道，我只是说别穿太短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天这么冷。放心，我只会穿过膝盖的裙子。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什么感觉？两个人如果真的在意对方的话，就不会约束彼此，而是考虑对方的感受，自我约束。刚才不就是这样吗？